就是基本的脸部需要的骨架，啊，眉毛、上眼皮、下眼皮，然后两个脸颊跟嘴巴周围，主要是这一圈，主要是这一圈。好，那这个如果你要在做动画要做到完，就是表情要复杂，就全部得加骨架，全部都得加骨架。那现在这个架的只有基本骨架，好，只有加基本骨架。然后呢？另外就是，一旦使用了要用骨架做表情，那它的所有的操作控制都会变得很复杂，然后必须做操作界面。这个为什么没有联动？应该有联动啊。然后不能操作，所以连那个下巴联动档坏掉了。头的联动也坏掉，好，但是其他应该是可以动。嗯，有可能是版本，然后这个摸不到，不是这一个，拉不到，拉不到里面那一个，打碰到。好，下嘴唇，然后这是上嘴唇，然后嘴角，嘴角。那然后脸颊，这只有做最基本，就是有变动，有动作，然后眼睛、眉毛，好，然后我记得眉毛里面还有一颗，好，那当然，其实做成这样的控制器，只是做。自己，它不见得好控制哈，因为比较好控制器，搞不好很就是这个我不应该不应该塞这么里面，因为你自己点不到，这样像这个，然后塞在里面自己不好点，好，就是好的控制器要都很好点到才行。好，好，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其实这个在用 Reaction Manager 会发生的状况，因为这个是用 Reaction Manager 做哈，你看一下它的状态，就是你如果不是一次把它搞定，现在根本无法控制，好，就已经一堆一大堆，那所有的都有控制的 slate， 好，然后有 state 1 2 3这样一直下来，会其实蛮难，就是你事后要再重整的时候。就需要花时间一个一个检视它发生这个它到底做这个地方的点到底是怎样，然后有什么用途。好，那像我现在要找到下巴，就要看一下它连到 head 就要断掉，通通没有资料，还有那个master 在。但是 slave 不见了，好，所以我变成要在 slave transform， 应该是 rotation x rotation 再接上，好，那它的控制应该是这一个，好，应该是这一个，所以 create mode 先回到这里，一个状态。因为现在这一堆都是资料遗失的移动，还是不能转，所以他现在不知道锁到哪里去了。好，这是我之前的档案，所以现在我自己也不一定，找得到他弄到哪里去，还是我是用 wire parameter 检查一下。好，就是这种东西做完最好明确的。了解一下 Z rotation wire parameter， 它没有连到，所以它要做一下 custom attribute， 没出现。wire parameter transform rotation， 因为现在 reaction manager 跟这个两个可能会有谁抢谁的问题。那现在先不管，我先把它接上看看。好，
那下巴控制有了，现在两个在讲打架，两个打架，好，有一个 float reaction， 有一个 wire parameter， 像这种就会发生都没办法控制的状况。好，那不管，主要呢，把它看一下这样子 ，OK， 好，就是我们要加基本骨架，而这些基本骨架的结构都蛮特别的，就是。它都是长这样，这个是只有一块泵，一块泵，就是我们本来泵做出来这里应该还有，可那个都删掉，因为我们只要一个关节、一根骨、一个就存一根骨架，然后呢，它都跟随在一个 point 上面，都跟随在一个 point 上面，每一个都跟随在一个 point 上面。那这个 point 呢，控制位移，我现在不能动的原因是因为被我用 reaction manager 抓住。point 控制位移，骨架控制旋转，不是把所有的资讯都留在单一的，就是一根骨架全做，不是用这样的方式，而是有没有这个骨架我转不动，因为它被绑住。它绑住了，好，那这个是为什么动起来有问题？一样，其实它都有联动关系，所以我现在其实都已经现在不能去编辑它了。好，那绑 skin 就是比较麻烦的地方，你得一个一个，这怎么会抓到这边？不同版本的问题，找一下。Vertex， 哈哈，好，有 Vision， 这几个点应该是零才对。好，表示这档案经过版本以后，可能还是 Skin 会有一些变化。好，像这几个应该是零，要拿掉。然后下巴在这里应该是零。所以它有资料是有问题的。那这些就是以前的，这个都是以前讲过，所以 zero weight 就可以找一下。OK， 好，脸颊的控制区域，脸颊控制区域，嘴巴。那这个没有什么简易的方法，你只能一根一个一个的去 rig， 一个一个去 rig。然后，如果你脸部的骨架更多，就更麻烦，因为像我这我并没有做皱眉头这里，皱眉头这边你就需要，其实要产生一个凸起一个凹下，一定要两根骨架。好，所以如果你要想做的是皱眉的纹路，中间要一根骨架，左右要一根骨架。那要做抬头纹，这里一定会要一根骨架，才有办法做出变动。但是在另一个角度来讲。因为我们可以用 normal map 去呈现那个皱褶，不需要模型真的出来，因为模型真的要出来就是高阶动画的需求。那如果用 normal map 的话，就是体使用，那个又是另一个使用技巧。好，不知道有没有时间讲到，但是大家来讲一下，先解说一下 facial 的几个方式。在我们的材质编辑器里面，材质项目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叫 morph 变形。那 morph 底下有一堆材质，有一堆材质，每一颗材质对应一个变形。那用这个方式的话，就可以做变表情的时候变贴图。那你的法象限贴图就可以做。比方说这里本来就是浅浅的皱纹，啊，眉毛一往上抬，皱纹就加深，而且形状稍微有点变化，可以做到。但是不能用骨架控制系统，就不是用骨架控制系统，而是用另外一个表情控制器的做法。那这两个做法各有优缺，这个难调，好，难设计，可是做完以后弹性最大，而且
游戏引擎是可以用，进游戏引擎可以用，那但是一定要写控制界面，一定要写控制界面。另外一个做法，我要找一下档案。今天我们会先看另一个做法的简易版本。